最近，海外证券市场在一周内两次触发熔断，连久经沙场的股神巴菲特也说：“我活了89年，从没见过这种场面。”熔断是什么？时间倒回到1987年的10月19日，纽约股票市场爆发了史上最大的崩盘事件，道琼斯工业指数，一种衡量大盘股票的平均指数，在当天重挫超500点，跌幅达到了 22.6%， 5000亿美元市值一日蒸发，一天之内许多人一贫如洗，血本无归，成为继1929年经济危机后又于重挫美国经济的股市灾难。这天正好是周一，因此史称黑色星期一。这次股灾之后，为了防范风险，监管部门于次年1988年推出了熔断机制。所谓熔断机制，可以理解为自动停盘机制，简单说就是当股市涨跌幅度达到一定范围时，交易所为了控制风险而采取的暂停交易措施。通过暂停交易是为了给市场投资者一个冷静期，在股市大幅波动时，避免投资者过度的亢奋或者恐慌，减少非理性的交易，从而降低市场进一步大幅震荡的风险，相当于给市场安装了一个减震器。目前这一机制在欧美市场被普遍采用。以美股为例，2014年纽交所从标普500指数为参考指标，标普500指数是指记录了美国500家上市公司的一个股票指数，制定了新的熔断机制，规定熔断阀值设置为三级，7%、13%和20%。具体是说，美股在某个交易日内，当标准普尔500指数下跌到7%时，触发第一级熔断，市场上所有股票全部暂停交易15分钟，15分钟后继续交易。但如果股市持续走低，跌破13%，便会触发第二级的熔断机制，再次暂停交易15分钟，之后交易继续。若市场标普500指数还是再一次下跌20%，就会触发第三级的熔断机制，也就是终极熔断。市场将不再暂停交易，而是终止当天的所有交易，直至下一个交易日开盘。熔断不只是有大盘的熔断，还有个股熔断。个股熔断是指如果有股票价格在5分钟内变动超过了 10%， 则由该股票发行上市的交易所发布熔断指令，该股暂停交易。5分钟后，如果该股票发行的交易所没有发出继续暂停的指令，则该股票恢复交易。从1988年熔断机制制定以来，30多年，美股真正发生熔断仅有1997年10月27日的一次，道琼斯工业指数暴跌 7.18%。而这次2020年3月9日和3月12日，美股一周内发生了两次熔断，可谓是创造了新的历史。难怪巴菲特也会发出从未见过的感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，下次见。